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今天是4月21号，现在是中午的1点半钟。我现在是在北京的前门大街，这是朝南的方向啊。大家可以看啊，今天北京的天阴的特别沉，而且地上啊都是水，这是因为啊北京今天下雨了，而且啊现在还都是这种雨蒙蒙的啊。这个毛毛细雨，这会儿可能从镜头上感觉不出来。看，还有打伞的啊，刚才是下的比较大。咱们看看前门大街上啊，今天还是周一，还得下着小雨。刚才那阵雨下的还挺大的，我在直播都没法播了。大街上啊，没想到下雨天街上还这么多人，您看看，人山人海的。这全部打旗子的，全部都是旅游团啊！很多人问我说，来北京我是报团好还是自由行好啊？大家可以看看这报团的都是什么人，基本都是以中老年人为主，年轻的很少。然后这边是鲜鱼口美食街，今天这个鲜鱼口里边人也不算少啊，而且还过饭点了。您看看这边。下着雨，还有人排队在买这个吴裕泰的冰激凌。今天的温度是最高温度18度，这会儿的体感温度也就是15、16度左右啊，得穿外套，短袖加外套啊。然后这边是大石栏里边，可以看看，大石栏里边也是人山人海的啊，很拥挤的感觉。这个下雨天没想到有这么多人呢。这个你看看。只要是跟团来的，基本都是中老年人啊，年轻人很少有报团的。所以说，大家别再问我说是报团好还是这个自由行好，各有各的好处。自由行呢，时间自由啊，咱们想去哪儿去哪儿。然后报团的话，您就是说跟着旅游团。前面有一个带队的小班长带着您走，他带您去哪儿您去哪儿，而且时间也会很紧。有的时候，如果您要带着老人和孩子，可能体力吧，还有的年纪大的体力还有点吃不消。如果您要是带着老人和孩子来自由行的话，您又会约景区的门票啊，也会用导航，什么都用的都挺明白。您还是自由行，这样的话，老人、孩子包括您自己都不会很累。然后这条路叫玉路，这个还有铁轨，这是走当当车的啊。你看越往北走吧，人就相对来说要少一点了，因为今天这个毛主席纪念堂、国家博物馆，包括故宫啊这一类的啊，它都是闭馆的啊。周一啊。早晨起来的这会儿人都不是很多，没想到这会儿啊人多起来了。到五一的时候，大家也一定要做好心理准备啊！五一的时候人也会多，您看看吧，现在就这样，大周一的还这样，您想想五一的时候来会不会多吧？那行了，今天就是这个情况啊，我就不往前走了。没想到这下着雨，这大街上您看看吧，人真的是挺多。如果用人山人海来形容，可能有点夸张啊，但是比平时人真不少。那行了，这个视频呢就跟大家分享到这儿，咱们下个视频见。来北京旅游啊，外套加短袖啊，外套加短袖。如果早晨起来去看升国旗啊，2、3点钟就去排队了，一定带一件稍微厚点的衣服啊。